是我会欺负的前因。我没死。这一个失了清白的贵女啊，我看你如何回侯府夺锦儿的荣华富贵。师徒啊，那可是侯府真千金啊，真舍得让老子玩。啰嗦，让你去你就去，回侯府，嘿，他没这命。金枝玉叶又如何？也不照样是我的人啊！我的眼睛！是你的小父母，李少娘、徐东虎，他们要过你的清白的，让你回不了侯府。还是我家锦儿高明啊！这下她在侯府就高枕无忧了。哎，不过她也不是我亲生的，我是不是也？不要！爹爹救我呀！哎，爹爹来了！乡亲们啊，我跟你们说，这一个失了清白的贵女，她算个屁呀！不如咱们就绑了她，去戚家领赏去。对，领赏去。秀娘，我立了大功了，居然敢在这偷袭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这些蠢货！李秀娘，你与丁承勇通奸，被许屠户发现。许屠户与丁承勇在这罗刹庙中争执，是戚家大小姐怕出事，让我前来调和，反被你诬陷。你这淫妇竟如此颠倒黑白！不是这样的。许屠户与丁承勇的尸体皆在，还有这个，这正是在丁承勇家中发现。你这淫妇如何狡辩，还不认罪？通奸苟合，累其人命，天理难容！点火！不是这样的，各位，庄头伯伯念在他养我一场，就让我和我娘说说话吧。名声尽毁的滋味，如何？果然是你将都斗交给丁承勇的，现在敢陷害我，你个贱人！18年前，你借鼠娘之职偷龙换凤，将我这个挣钱竟沦落至此。如今侯府来寻，你又想毁我清白，就是想让你的冒牌货锦儿能在侯府高枕无忧。你要是敢对锦儿下手，我总管也不会放过你，我一定会杀了你！我已经是地狱里爬出来的恶鬼了，这笔血债就从你的锦儿开始。你这贱人，我一定要杀了你！娘，你不要杀我！贱人，死不悔改，恶毒至极！醒醒！我是冤枉的，我是冤枉的！你个贱人！快去死吧你！欢迎大小姐回府。
天命许我重开此局，这一次，我只做执旗人，不做局中子。七元回来了又如何？戚家的大小姐，只能是我。阻我路者，夺我位者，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。这般煞性，这要是真接回来了，那还不家宅不宁，祸金满门呢？赶紧把他送回去吧。前世污名遭你厌恶，今生清白仍被嫌弃。我本无意，何须你吹？父亲，哎呀，好，回来就好。你的祖父祖母在庆州老家，过些时日回来。我先给你介绍一下他们，这是你的母亲，表姐韩月娥，兄长戚昭，你的妹妹戚锦。上一世，我本以为回到戚家就能认祖归宗，没想到因失了名声，被众人不爽，还遭戚锦陷害，将我双腿打断。戚锦，我又见你。见到了兄长，也不知道行礼，真是没规矩。大小姐是在乡下长大的，这礼仪难免不周全。戚元见过父亲、母亲、表姐、哥哥、锦儿妹妹。你这是宫里的规矩啊！回父亲，女儿在白云山砍柴时结识了一位嬷嬷，是她教我的。白云山，那位嬷嬷可是姓江？江嬷嬷是她的婢女，让公主殿下。哎呀，长公主殿下闭门清修，很多名门贵族求见无门，你能入她的眼，那真是难得呀。哥哥，我们给袁姐姐备的归家礼还不快送上？对，来，接着。果然还是一样，下三滥的招数。哥哥和妹妹送的礼物真是贵重啊！啊。快来人啊！这哪儿来的这是？母亲，妹妹，小心点啊！萧云婷，她怎么来了？屈原，把刀放下！参见靖王殿下，臣不知殿下大驾光临，府上的家事是微臣处理不当，让靖王您受到了惊吓，还不快向靖王殿下行礼？参见靖王殿下。参见靖王殿下。事发突然，侯爷怎能未卜先知？无妨，起来吧。谢殿下。不知殿下此番前来是为何事啊？本王身体抱恙，父王说永平侯府的温泉最利疗伤，所以想让本王到贵府叨扰几日。原来是太子殿下吩咐的，那请随我一步温泉小院，我为您带路。不急。畜生惊扰内院，虽是家事，
但也关乎到府上的安危与规矩。侯爷还是先料理清楚吧。殿下，明鉴啊，是我这刚回府的妹妹，她自小出生在屠户家，一身的腥脏味洗不干净。那畜生八成就是冲她来的。熙元，你疯了吗？你，姐姐，你怎么能当着靖王的面打人呢？你干什么去？靖王殿下，此事关乎我戚家的根本，小女今日逾矩，但小女不得不这么做。怎么关乎根本了？此物名为合欢藤，研磨成粉，掺入香料。人闻了没事，但是畜生们会追逐发狂。我本不想点破此事，但是靖王殿下在此，殿下慧眼如炬，怎能会识不破这点小把戏呢？我不知道啊，这香料的内料都是哥哥派下人去采买的。对，但我也不知道什么合欢藤啊。那妹妹倒要问问哥哥了，什么样的下人能花得起5两银子去买这难得一见的合欢藤呢？这个价格若是各位不信的话，可以上街上随意打听。父亲，如今圣上一心想要整顿勋贵，削减士爵，外面不知道多少双眼睛正盯着咱们戚家。可他们呢？一个是侯府世子，一个又是京城贵女，在自己家的院子内做出如此龌龊之事，陷害血亲，还惊害嫡母。若是女儿不出手，岂能让殿下误会这就是咱们戚家的门楣？若是传到殿前，戚家百年门楣世袭爵位，还能有几分周全呢？谢大小姐能洞察朝廷风向，又有雷霆手段。永平侯啊，你有个好女儿啊，就冲她这番话，应该好好嘉奖一番。不过，该处置的人也要处置。殿下说的对，我这府上最好的宅子就是明月楼，以后让元儿住到那儿去。还有，张妈妈之前一直都是伺候夫人，就让她过去伺候元儿。至于这个逆子，来人，把他给我拖到祠堂，家法伺候。还有你，此事与景儿无关，是我一人所为。你一人所为，那你自己去认罪。哼！殿下，请随我一步至温泉小院，今晚为您接风，请务必赏光。请。刚回府便惹得戚家大乱，是个厉害角色。前一世，在我最绝望之时，被你救下，怎料你却在大婚当日卖妻求荣，将我陷于其网。走不出虔诚的梦境，到天荒。你那么爱萧雨婷，但她只不过是一个卖妻求荣的废物。如今，上天又给了我一次机会。以萧云婷的酒量，绝不可能如此轻易醉倒。她要做什么？
他明明进了书房，人呢？这七大小姐无缘无故的为何要跟踪我？看得清吗？找什么呢，殿下？我帮你找。他应该没有找到什么吧？本王不胜酒力，回去时迷了路，误入了此处，当真是失礼了。哪里，是我们戚家照顾不周。小女愿为殿下带路。哎，侯爷书房的门怎么开着呢？府中重地不能让人闯入，快去看看。他果真在找账册，戚家生死与这账册息息相关。如今齐王未灭，戚家这把刀还不能断。小云婷，账册还不能给你。应该是侯爷忘记关门了，走吧。好。抱歉，方才情况紧急，多有冒犯。无妨，殿下早点回去休息，我给你带路。今日之事，我不会说出去的。请。哥哥，你还好吗？带上护膝吧，跪着不会那么痛。都怪景儿不好。唉，这不关你的事儿，景儿，我无论如何都不能让你受委屈。要不是他，明月楼你住得好好的。姐姐是侯府嫡女，于情于理，明月楼都该踏住。倒是我这个外人。他动手打你了？不是，是我自己不小心。景儿，你放心啊，明月楼上上下下都是我的人，我一定帮你赶走他。哎，殿下，您可回来了？怎么这么久？可是有什么意外？我在书房遇到了戚大小姐，不便探查。你那边呢？我去搜了一下账房，但也没查到什么。证据没拿到，那就接着找。秦王贪敛暴政，致使民不聊生。为了天下百姓，本王势必要扳倒他。况且，今日看来，戚元在戚家的处境尴尬，他们并非一心。殿下是想拉拢利用？这戚大小姐可真有本事，那2巴掌打的，咱们要真是能够把她收入麾下，岂不是？是有点意思，正好可以为我所用。恭迎大小姐。上茶。我渴了。大小姐刚回府，恐怕还不知道府里的规矩。
这茶水点心都有定力时辰，不是想用就有的。张妈妈，我在庄子里长大，别的道理不懂，只明白一个道理：端谁的碗，扶谁的管。老奴愚钝，只认府里一位主子。有！哎呦！老奴这就去给大小姐上茶，上府里最好的茶。连翘，听说你母亲病得很重，这个你拿着，请个好的大夫。谢大小姐，谢大小姐，连翘此生一定忠于大小姐，绝无儿戏。大小姐，这是我刚拿的伤药，赶紧给腿敷上吧。你个小贱人，竟敢偷拿主子的药，打死你我！连翘，上一世只有你对我好，却连累你受罚，这一世我保护你。好吃吗？多吃点。雪呢？雪，你为何要害你兄长？坐下。不知女儿犯了什么错？你还敢狡辩！夫人，我夫人反了你了！女儿不知犯了什么错，还请父亲和母亲明示。你害得昭儿命都快没了，还在这装模作样吗？她命快没了，我害的？她的房我都不曾去过，敢问我是怎么害的她呢？是大小姐偷偷缝制人偶，诅咒大少爷，大少爷才治病在此。有这回事吗？就凭她的一面之词，就想定我的罪？我还有什么话要说？你看到的那个人偶在哪儿？就在院子里那棵大树下面。老奴亲眼看见大小姐把东西埋进去的，都给我挖出来！你觉得这七大小姐能不能将此事摆平？依我看啊，七大小姐有杀猪的力气，却未必有对付后宅诡计的能耐，看来很难帮上我们了。不急，我们先静观其变吧。快把它拿出来！老爷夫人，就是这个。张妈妈，你确定这里面有巫蛊之物？老奴确定。大小姐，你就别想抵赖了。你说的人偶呢？你不是说有东西吗？这全是酒啊！长公主爱喝我酿的酒，我就多酿了一些，珍藏起来。没想到这就害了哥哥了。长公主，张妈妈，你这是在耍我们吗？老奴真的亲眼看见的。蠢货！大小姐，您不是一直让我盯着张妈妈吗？今儿奴婢见她鬼鬼祟祟的，在院子的东北角埋了这罐子，奴婢趁她不备挖了出来，里面就是这巫蛊娃娃。这计谋也不过如此。你往罐子里倒满酒，然后埋进去，再将巫蛊娃娃烧掉。是。是他把东西拿走，藏到了别处。你是说我家小姐事先知道你要来搜，事实摆在眼前，你怎敢胡乱攀咬？既然如此，查清楚此事，还我清白。既然如此，查清楚此事，还我清白。你这贱婢还敢攀污！说，谁指使你的？不说实话，把你卖了！老奴没有，老奴真的亲眼看见大小姐埋了人偶，如今世子病重，就是被他诅咒的。你还不说实话！住手！你肯忤逆！反了你了！说我忤逆？你们跟我去看看，到底是谁陷害的谁？世上怎会有如此狠心的娘？正好找不到机会与她接近，这一巴掌倒是帮上我了。
锦儿，你放心啊，我一定让那个屠户女搬离咱们家。开！你不是快死了吗？你果然和张妈妈串通害你妹妹！侯爷饶命！侯爷饶命！妹妹？她才不是我妹妹呢！父亲，她凭什么回来？她回来之后，锦儿连明月楼都搬离了，那锦儿也太委屈了呀！荒唐！我是为了锦儿，她凭什么夺走锦儿的一切啊？我就是护着她，我就是喜欢她，我闭嘴！闭嘴！你给我滚去书房，抄家法100遍！没人给我个说法吗？还有你，还不滚！娘，求你别看我走，求你别看我走。锦儿，你以为娘舍得吗？若不是齐王今日昏迷不醒，娘还准备为你提亲呢。可是昭儿和向家的婚事马虎不得，你说娘总不能为了你不顾齐家的前程吧？静儿，你放心，娘会派人照顾你，保你衣食无忧。母亲真是不要景儿了。听话。在香囊里下药的是齐昭，无辜陷害的人也是他，就算有非分之想，也是他对我。你放肆了！这个家孰轻孰重，你不知道吗？来人，把他带走。是。为了昭儿与向家的婚事，绝不能留你。大小姐，这是靖王殿下派人给你送的药膏。这一巴掌倒是帮上我了，正好找不到机会与他接近。你去我们府上拿一罐玉龙膏，送给这位大小姐。听说锦儿小姐被赶出去了，太好了，以后这明月楼真的就是大小姐您的了。父亲，您怎么来了？我过来看看你啊。是这样的，元儿啊，既然你已经回府了，那为父呢，就想为你举办一场盛大的认亲礼。但是这个认亲礼呢，父亲，你有话直说便是。其实这是靖王殿下的意思。靖王殿下得知你跟长公主殿下的关系密切，就想借着这次认亲礼，把长公主殿下请下山，会会这些亲友旧人。况且呀，长公主的驾临，对咱们戚家，那也是个荣耀啊。父亲放心，我一定会请长公主来的。哎呦，那好，好，那就这么定了，那就这么定了。对了，明日啊，是京城的这些贵女们去观音庙祈福的日子，你也一同前去，在众人面前露露脸啊。靖王殿下，好手段。
你怎么来了？殿下先是送药膏，然后再逼我答应请长公主，不就是想让我来看你吗？你不认识长公主，借着殿下的名义抬高自己的身份，这并非良善之辈所为啊！本王看不惯，特意揭穿你罢了。殿下今日也看到了这戚家人对我的态度，我这么做只是为了自保。还有3日就是认亲宴，永平侯看起来那么热切，怕是请帖都已经发出去了，整个京城都在等着长公主的到来。戚大小姐要怎么收场啊？若是请不来长公主，戚院就会被扫地出门了。除非……殿下帮我。戚小姐的处境确实可怜，可这跟本王有什么关系？帮你，对于我有什么好处？叶落风萧萧掌心间，云听见爱拉扯在离别的斡旋，可我擦肩，只有思念会让我遍体鳞伤，却仍怕你遗忘。倘若世界无我，黑夜是否会陷落？倘若再无归期，守护在你身侧。此爱骗你转天明，屏住呼吸，亲吻你的眼睛。我愿到海赴天地，身上穿风衣。自己热了身，他竟然来真的！身上缠无花，瞬间烟花亮。戚大小姐就这么抗拒我吗？拼凑的邋遢伤，那已经结了冰的霜，也不敢等过去肩上无墙。会帮你的。还望殿下不要后悔。属下办事不力，账册被人抢先一步带走了。谁？戚远，他怎么知道我们在查账册？他人呢？今日一早，戚家众人便启程去观音庙了。备马，去观音庙，居然有账册逼我！灵儿，来了。你看这写的真好。这里的景色可比府里好多了。这个还不错。是啊，你也可以写。算一算时辰，庆阳殿下也快到了。连翘，去门口迎迎他。是，大小姐。
没想到殿下来得这么快。贱人，为何逼走锦儿？信不信我杀了你？你以为父亲为你办认亲礼，你就是戚家的千金了？我告诉你，我才是戚家唯一的儿子，我才是下一个永平侯。只要有我在，你就永远别想认祖归宗。等我卸了爵位，我就把你卖到青楼，让你受尽折磨。让你后悔今日所为。还不如我现在就杀了你，一绝后患。现在外面都是人，你要在此行凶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我知道账册在你那儿，但那账册关系甚大，我劝你最好交出来。没错。我知道这本账册关系到殿下正在查的赈灾贪腐案，如今账册在我手上，还望殿下帮我请长公主。你威胁我？这是谈判，若长公主不来，大不了我重回庄子，反正再可怕的人生我都经历过了，我不怕失去的。但是殿下呢？这可是扳倒齐王的有力罪证，你舍得放弃吗？母亲叫我卯时去大殿烧香，我先走了。站着。我可以答应帮你，但你得先把账册给我。待认亲结束后，我自会封赏。你快看那边，好漂亮！看得真好。是啊，这真不错。姐妹们，我听说这祈福会所有的王室贵女都会来参加，可这王室子弟唯有靖王一人。成王殿下有点奇怪，没人敢让他来。对，齐王殿下倒是温文尔雅，但是他最近好像病了，一直在昏迷。昏迷？前世从未听闻齐王曾染怪病。夏柔，快来！向柔，前世他是愿意不计出身，愿意帮助我的朋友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治好你的腿。向柔，你来了，我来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戚家大小姐，戚昭的妹妹。哎，你和戚昭不是还有婚约吗？别提那婚约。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夫人，两个人的八字啊，我都找人看过了。昭儿和蓉儿可是天作之合。永平侯夫人动作倒快，
连八字都合了。那是当然，我们都盼着蓉儿早点嫁进来呢。夫人，哎，周儿，哎，夫人，小姐，咱们既然来了，我们也去求一个嘛，走嘛。我既然入了七府了，那便是上前。走了。小姐，走嘛，求一个，快。好了。你不解签？既然殿下想要解的话，那你自己玩吧。莫道东风全无用，一点萤火自洞明。这签文竟与之前一模一样。山穷水尽，如履薄冰。天意既是如此，这一点萤火，怎能抵得过这漫天风雪？有意思。前几日父王还说，否极则泰来。这签看似是下签，却暗藏转机。这分明是大吉之象啊！前世我们遇见时，太子一人身故，他总是郁郁寡欢；而现在太子尚在，他确实不单一啊。佛前不打诳语。七远，你究竟是何来历？你的身手不像普通村妇，又知我在彻查账册，还有贪腐之事。你在到戚家之前，真的没有出过村子。你查我，殿下大可放心，我是绝对不会与你为敌的。作为殿下帮我请来长公主的谢礼，好心提醒，留意太子的汤药。你去查一下父王的饮食是否异常，要秘密探查，不要打草惊蛇。是。惜女人一生，婚俗搭配，只求您千万别让我嫁给戚少。好。哟，咱们婚约都定下了，还搁这求姻缘呢？你管得着吗？1贯钱呢？你就这么急着想嫁给我？我求你脑子里的水赶紧流出来，别整人像个呆子。不是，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我说你像个呆子。我给你脸了是吧？今天。怎么样？来呀，小姐。夏小姐，老太太到处找你，我带你过去，走。景儿，景儿，你怎么这副打扮？我听说，你今日跟向家小姐在此祈福，
我只是想来见你，我便心满意足了。晴儿，你别走。哥哥，这恐怕是我们最后一次见面了。为什么？母亲找了一群乡下的粗鄙汉子，要将我嫁了。郑伯已经在帮我相看了，我没有办法。哥哥，我只是想见你一面。我不同意，我去找他们。哥哥，我们只是兄妹，我注定是要嫁给其他人的。兄妹，兄妹，兄妹！我最讨厌“兄妹”这个词。你我根本就没有血亲。你我不是血亲，只要你嫁给我，我们就可以永远在一起了。爹娘不会同意的。那你愿意吗？只要你愿意，我赴汤蹈火都愿意娶你。七大小姐，我要去找我的祖母了。哎，茶室那边花开的正好，我们一起去看看。谁知道你们戚家人又在算计什么名堂？向小姐，你多虑了。这外头啊正热着呢，你祖母年事已高，这茶室正好可以歇息歇息。祖母。谁让你去搭话的？你才恢复几天，懂什么规矩？说是坏了侯府与向家的联姻，你担待得起吗？祖母，要不我们去茶室赏花吧？那边风景更好些，你还能饮茶歇息，别晒坏你了。好，我们走。来，祖母。对呀，对呀，来，让我扶您过去歇息。我扶你。走。哥哥，哥哥，只有如此，我们才能永远在一起。您慢点啊，夫人，小心台阶。好。别叫我哥哥，叫我夫君。夫人，好像这间房间已经有其他客人了，我带您去别处休息啊。等等。哥哥，你坏！叫我夫君。我怎么觉得这个声音有些耳熟呢？好像在哪儿听过。夫君，晴儿，我要永远和你在一起。万一是我们认识的人，打扰了别人，不好是吧？快走吧，夫人。哥哥，你坏！晴儿妹妹，我要一直和你在一起。是七招。妹妹，哎，夫人，哎，夫人，哎，你们谁呀？母亲，你们怎么来了？你们这是干什么？竟然做出这种事！母亲，景儿现在已经是我的人了，我要八抬大轿娶她回家。闭嘴！你休想！母亲，我跟景儿是真心相爱的，
我根本就不想跟向家定什么亲，你就成全我们吧，我求你了。七姐和七昭他们不是兄妹吗？退了这向荣的婚约，还有谁会和戚家一亲啊？大少爷，休要胡说，我们只不过是一起祈福罢了，何来定亲之事？蓉儿，我们走。这叫什么事儿啊？我的老天爷呀！我造了什么孽？你都是你的母亲，冷静点，母亲。你的母亲偷龙换凤，害死了我女儿。你现在又来毁我儿子！他们不是亲兄妹啊！你敢毁我儿子！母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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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把你送回去，母亲。慢点。你有没有听过“牙还牙”这4个字啊？在田庄里，你用同等下作的手段侮辱我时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你也有今天？错了没有？我没错，还嘴硬！我没错，我没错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，老爷，长儿可是我们的独子，再打他会没命的。长儿，你跟他说，他到底错哪儿了？圣上早有削爵之心，父亲向项家求来的婚事，正是因为项家现在胜券正浓，军功显赫。父亲想借着项家的事，保我戚家的爵位。你可倒好，毁了项家的婚约，让咱们戚家在全京城的名声扫地。这事儿如果让皇上知道，咱们戚家爵位都没了。我不要爵位，我就要景儿。你还嘴硬？别打了，再打就把少爷给打坏了呀！把他关起来，闭门思过。什么时候想明白了，什么时候放人。大小姐，就这么放过二小姐，她会不会对你不利啊？放过她，丢了戚家最重要的东西，恐怕连小命都保不住了。什么东西啊？戚府的脸面都让你丢光了，今天绝不能留你。齐王殿下，你竟敢对本王下毒！我真心相待，你却害我死在了登基前夜。齐王殿下。齐王殿下，多谢殿下救命之恩。听闻殿下久病未愈，如今看来已是痊愈了，恭喜殿下。你怎么把自己搞得这么狼狈呀？齐元回府了吗？殿下知道齐……我问，你答。是，齐元回府了。殿下，我对齐元了如指掌，无论你想怎么对付他，我都能帮到你。朱雀，把他带回去，好好打磨。另外，戚府的另一枚暗器也该动一动。
真心相待，你却害我死在了登基前夜。这次，你可别想逃出我的手掌心。这肩膀为何突然这么痛？难道齐武？他……殿下，东宫传来消息，太子殿下的汤药里确实被人添入了一味药。我问了太医，此药久服后便会侵蚀心脉，体虚而亡。谁这么阴狠？让人偷偷把那味药换了，不要打草惊蛇，一定要查出背后之人是谁。明白。齐远，你为何会知道父王汤药的事情？你到底还知道了多少秘密？齐王殿下，月娥不会让您失望的。哎呀，父亲母亲回府怎么也不告诉我一声，我好去接你们呢。齐昭做的那些荒唐事，到底是何人在背后捣鬼呀？啊！孙女戚元给祖父祖母请安。祖父、祖母，你先下去吧。元儿，来，到祖母这儿来。告诉我，你的养父母对你可好？不好，受饿受了，挨打挨骂。辩证时，还被滚烫的碗底烙了印。元儿，你受苦了。所以，你就害了庄子上的3条性命？是的。外人如你，杀也便杀了。齐昭是你的亲哥哥，你怎么下得了手啊？还闹得满城风雨，坏了我齐家的声誉啊！既然祖父已经查出这件事情的原委，那想必应该知道他们对我做过什么吧？混账！你以为你是齐家亲生的，我就不会动你吗？祖父执意如此，孙女甘愿受罚。但是孙女想求一个将功补过的机会。哼，大言不惭！齐家声誉已毁，你如何挽回啊？名声只是锦上添花，齐家安身立命的根本是圣眷。长公主避世在山，已是圣上的心结。若戚家了了圣上的这个心结，如今的丑闻，谁敢再提？你当真能请长公主出山来参加这认亲礼？若请不来，孙女甘愿受罚。好吧，你若食言，我便将你送到大理寺，将你手中的人命官司一并清算。看来这个认亲礼，长公主是非请不可了。戚大小姐来访，所谓何事？今日殿下去请长公主时，若遇阻碍，便将此事核交给她。哼，在我帮你之前，你是不是应该告诉我，你是如何知道我父王中毒的？此事一言难尽，牵连甚广。待认亲礼结束时，我会告知一切。当真？当真。好啊，我信你一次。对了，可千万别偷吃啊！玉粉包子。
七元的认亲礼将按时举行，靖王殿下已经答应帮他邀请长公主参加。七元啊，萧银婷帮你又怎么样？不管长公主来不来，你这个认亲礼都别想办成。朱雀，把这个请柬送到父皇那儿。是。七元，我要让你如前世一样流落在外，沦为我的掌中之物。你不喜欢又如何？我偏要勉强。戚家出了这么大的丑事，还敢大办特办什么认亲礼呀？不是说长公主今儿也来，我可真不敢信。她都多少年没下山了，连圣上都请不动长公主，就凭一个野丫头。戚家这下又要出大丑了。你还真敢相信这个小丫头，成天搞事情，害得我们全家人被当众编排。你少说两句。侯爷，吉时已到，您看这……贵人不到，吉时就到不了。是。吉时都要过了，长公主怎么还没来？是啊，怎么还没来啊？诸位，白云寺啊，路途遥远，兴许长公主殿下在路上耽搁了啊！大家稍安勿躁，稍安勿躁啊！长公主不来，不给你留情面呀。